这个世间，阿罗，你若有听到我的心声，请你就要保庇，保庇咱的囡仔平安出世啊！原来你伫遮，大家都在找你呢。找我有啥物代志？这到底是啥物代志啊？是大王要见你。大王，大王为啥物要见我？哎呀，你跟我来见见大王，你就知影。好。不知大王有何吩咐？阿兰，明日就爱换你。换你去凤城路。阿兰，你有什么心愿？你就讲吧。哦哟，相思又连挂地呀，何管断送命一条，地呀相会当明娘。待俺来西湖别笑，阿兰湖是无怨言，困叫大王来随念，要你落地见牛面，金钻几行笑。阿兰，我甘愿欠翁翁声，只是我唔甘我巴肚的囡仔，伊拢还袂出世，就爱先下刀下亡魂，大王，旧情泪涟涟。不了情江是天恋，不如为你相勉。
将苏明阿兰心怀幽怨，所以愿意退见翁呢。后日是谁见翁翁下？大王，是我。大山，你敢愿意替阿兰生气？大王，我不会。大山，后日你嘛是必须爱去呀，王后啊！大山在影。天地之间，所谓性命
该是有限。面对生命的结束，咱千万不可去亲恨之心。公答应要给咱平静的生活，好咱以后会当欢颜笑待。咱应该对这一切都爱心怀感激，恁知无？大王，看我爷夫婿，看我爷。阿兰，你唔免担心，好好啊，将囡仔生落来，伊是咱陆军的希望啊！大王，心切关意。红袖恩爱别离是江心，朋友，你看，咱这囡仔，伊拢需要你，伊需要你代替因的母亲来照顾因啊。众诸位，希望并不可怕，每一个生命都有限，人生的大限既来，都要抱着十分平安自在感恩的心啊。你千万唔通心存怨恨，恁大家都爱好好啊生活。我在天上，我爱为恁好好照顾。大王。